这个台北市民对，啊，什么城市？宜居要以适合居住，对不对？讲老半天，你发现说，我们发展的目的就是让生活更舒适，好，更幸福，台北更宜居。那我能再问一个问题：你的幸福定义是什么？别答了，别答。幸福的定义是什么？讲讲看，你的幸福定义是什么？啊，很难回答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是老师的话呢，那要更难的问题问你。所以你教你的学生，你教他希望他未来发展，你希望教他的未来发展目的何在？你要告诉他，还是这句话，让未来更幸福。如果他问你一个问题，所谓幸福之指什么呢？你给他指什么？啊？我为什么讲这个问题呢？这蛮关键的，因为我这里会告诉你说，环境教育理念是什么？就在今年我们在谈，这2年前在谈到12年国教的时候，我们重新在思考环境教育要讲什么。在1972年，我们讲的是环境保护；在1992年之后，环境教育需要讲的是什么呢？讲的是人类该如何发展，也回应什么叫有序发展教育这样。好，那我刚问的问题蛮难的，为什么蛮难？你知道吗？因为我的观察心得很简单，人类是一个物种，对不对？如果从物种角度来看，每个物种有生存的目的，有没有发展的目的？你想想看，哪一个物种还有发展的目的？只有人之外，其他物种就只有为了生存。所以人类如果生存的目的，物种生存目的何在呢？啊？你觉得物种生存目的何在？为了什么？繁衍下一代啦，大家都知道了，对不对？繁衍下一代。那我们可以举个有趣历史事例，有人跟我说历史举得很有趣了哈。如果是为了繁衍下一代，你知道吗？像那个功夫熊猫，对不对？各位知道功夫熊猫嘛？哈，这只熊猫有几个朋友，一个螳螂，一个叫鹤，一个叫做老虎，对不对？还有一条蛇，这样，对不对？那有一次功夫熊猫就很难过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他父母亲从小把他弃养，他在难过想念他父母亲的时候，旁边螳螂就讲话了，他说：“你还可以想念你父母亲啊？”螳螂说什么？他说：“我在生下来就不知道我爸爸是谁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全世界有2种螳螂，在交配的时候，母螳螂就把公螳螂就怎么样呢？吃了。所以这个公螳螂一生的目的何在？叫确认他有机会什么繁衍下一代，他其实一生就到此为止，他就满意了。这有道理吧？当然有道理。生态的原则就是如此。所以你看到感觉上各种多样性物种很多，对不对？它背后很简单，就是一个 DNA 的多样性的传递。这种物种太多，你看那鲑鱼一样，鲑鱼，它生下来被游到大海，要换到人类来说，就是叫什么？叫悠游大海，对不对？死不回去。它不是，它一定会怎么样呢？一定会再游回去。明明知道一去不回，它也游回去，因为它一生被注定做一件事，做什么呢？繁衍下一代，就这样就好了。人类也是为了繁衍下一代，不错吧？哈，所以以前俗话不是说得好吗？不孝有三，无后就伟大了。人类也是，但是很有意思的是这样，人类这个物种跟其他物种真的不一样，因为人类除了生存的延续后代目的之外，人类这个物种它会希望想要发展的。好，如果人类不懂得发展的话呢，其实很有意思的，你想一下，你觉得人类活几岁就好？寿命应该多长就好？螳螂当然就是交配的时候就怎么样呢？就被吃了嘛，对不对？我说公的啦，母的不一样，这样那当然你可以想，如果人类只是为了要延续下一代，你觉得寿命多少最合适？因为时间有限，不跟你互动。告诉你，如果照这样算的话呢，你16岁结婚，以前人类16岁结婚，20岁、18岁生小孩，生了5个6个，你才20、30岁而已啊。那时候就差不多，所以以前人类的壮年是30啊，40以后就准备什么？50就叫行将就木嘛。所以寿命大概30、40是最精彩，40以后到50就多活了这样。如果这样讲，现在人类大概都是多活的这样。如果你只为了生存，各位不要活太久，因为不然就浪费地球资源。所以我们当然不是为了生存，我们为了还有什么发展？但是关键在这，如果你都不愿意思考发展，你活太久就是浪费，知道吗？所
所以你要思考是人要思考是要怎么发展，要不然人类会有这么多环境的问题。现在所有环境问题产生，都是因为人类在发展过程当中，我们过度发展造成的。所以回来想什么过度，那得思考一件事：人类到底要怎么发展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我们目标就这样定了，很简单。环境教是以人类所隐患环境问题为主要关切，没有错啊。现在所有环境从1972年到现在，都是为了环境问题才有环境教育的。只是1972的环境污染，1992所谓的永续发展，气候变迁，我们面对不同问题，我们解决它。所以说，环境教育它主要的一个什么关切？那么它强调是觉知、知识、态度、技能、行动。我刚讲的，环境策略是这5大项。然后最后呢，它是永续发展终极目标。环境教育最想达成的是永续发展，这个是呼应1992年以来人类面对的问题。我们给的答案叫永续发展。永续发展听起来很顺，对不对？大家都会念。其实永续发展它代表就是发展2个字，但是这个发展要有永续把它套上去当前提。那为什么变这样呢？有个历史，可以简单跟你讲。1972年谈环保，对不对？全世界就把环保当主轴，放到联合国的架构里面，才发现说，真的需要环保是先进国家，大约20%的国家，80%国家需要什么？需要发展。啊，台湾其实很有意思。请问我们是先进国家还是落后国家？啊，不要低估我们自己，我们从头都认为自己先进国家，这样知道吗？都从美国学来都美国的观念了，所以基本上对台湾来说，我们一下进到环保是什么时候？民国70年，李长荣化工，我印象很深刻，为了当时的抗争，所以很多工厂设了以后呢，就开始好，我们开始要反对环境污染破坏反对这样。可是各位知道吗？对美国对欧美国家，它是因为经过了50、60、70，甚至整个100年的大量的快速的工业发展，所以呢，它直接进到环境保护，因为它已经发展，对不对？台湾让一半一半，但至少我们就学美国，认为我们也发展，所以我们直接进到环保这样。我们也没讨论该怎么发展这样啊，那这5代就经济发展，所以那叫经济挂帅的发展。可是对全世界80%国家，像非洲国家，像第三世界国家，它没什么。他没有发展，讲什么环保呢？所以其实他们在乎的是我先如何发展。所以我们从92年开始，从全世界角度来看，我们谈叫永续发展的意思是，我们不得不面对人类基本需求，叫做为了要发展，不得不一定要面对的问题。可是发展的时候，希望从90年开始强调永续发展，概念很简单，就希望人类的发展应该有2个前提套在前面，至少第2个前提是不能带来生态环境的破坏。第2个前提是不能带来社会文化的沉沦，这样不能带来社会不正义的扩大、贫富差距的扩大，或者是不公平的扩大，这样。所以1999开始讲这个观念，所以我们谈的环境教育、谈永续教育，其实到92年以后谈的教育已经不全然只是讲环境保护，我们谈更多在谈的是人类这个发展该如何做才是合理的发展，这样好不好？所以讲这段是告诉你的合理性，环境教育在谈的话题是依循着所谓人类关切引发的环境问题。第2个呢，它最终目标想达到永续发展还是发展。所以我刚讲到现在，在问你一个问题是什么叫发展？啊，如果这个讲不清楚的话呢，我们很难讲我们追求什么永续发展，这样好吗？好。所以整个具体的目标我们放在这一次的这个12点关具体目标。第1个，我们让你认识理解人类生存与发展所面对的环境危机跟挑战，例如说常见的气候变迁、资源耗竭、生物多样性消失、社会不正义、环境不正义，这是知识上的面对的议题，对环境议题。第2个呢，我们希望你思考个人发展、国家发展、人类发展意义。唯有人类愿意这个物种愿意思考它发展意义是什么，要不然我们解决不了所有人目前所遇到的问题，这样，这是真的。但是我们真的很不想面对这个问题。为什么不想面对这个问题？面对就要思考整个的一个人类的发展的动力的改变，把人类发展目的之所在。很多人在批评现在经济发展不让你赚很多钱嘛，对不对？物质销售、物质享受的物欲的提高，而精神层次在哪里呢？没有。所以这是我们第2个需要强调的，这样好不好？当然这个有点难度了不过既然谈到一个学科，谈到一个理念我想让各位可以分享。因为如果你再往下深刻的思考，如果人类不思考这个问题，我们的面对的问题
气候变迁，包括现在所有人类面对的天然灾的问题，应该会在扩大。那在这个是一个关键的问题，好不好？是比较属于知识层面上的或理念上的一个思考。第三个谈就是那具体做什么呢？我们执行绿色减毒跟永续的生活行动，所以很具体的学习目标可以放在环境教育里面，就我们这个地方可以叫永续教育里面的这样，好不好？啊，好。这个我就不再讲了哈，因为时间上。那其实内涵指的是什么？在今年的我们在谈到12年国教里面，我们把环教内涵再更具体化。在9年一贯里面，把环境教育定成5项目标，从觉知、知识、态度、技能跟行动。好，那时候我们定的是目标导向。那现在跟扩大内涵导向几个议题，第一个议题包括环境伦理、永续发展、气候变迁、灾害防救、能源最永续利用。哈，那这是我们把内涵建构出来。所以从现在开始谈环境教育，它从目标5个层次，从内涵5个向度这样，好不好？那我就简单举个例子，我就不在这里多花时间哈。第一个举个例子就是，如果是环境伦理，对吧？因为我们在谈的时候不希望讲太复杂、太细，所以我们希望在国小，如果你谈环境伦理，你第6年里面叫教会见识，参与户外学习跟自然体验，觉知自然环境的美、平衡跟完整性，教这件事情。第一届教这个就可以，让他们感受到在自然的互动当中，感受到自然环境的美、平衡跟完整性，这样就可以。当然这不容易做了哈，这不容易教。这句话也不是我讲的，这句话是李耀波讲的，土地伦理之父他说讲一件事，任何事情只要是影响到生态环境的美、平衡、完整性，都是错的。任何事情只要能够促进生态环境的美、平衡、完整性，就是我们该追求的这样生态中心的概念啊。所以如果在整个国小过程当中，你培养出的孩子，他愿意去体验、去喜爱、尊重生态环境的美、平衡、完整性，我觉得对我们来说，环境律就教得不错了，这样好不好？第二个呢，我们希望是深入生命的美跟价值，关怀动静的生命。我们期待的是，除了你了解生态的平衡美，你对其他生命的一种关注、一种关怀，这样一种尊重，这生命教育的一个环境。